是吧？老骗<走>子！哎给我打一起屎！上上上！<创><了>我看谁敢！啊 行了，没事了。那人呢，是因为吃了河虾，所以脸上才长了这么其实就是意妖讹你。那老婆子被罚掌嘴二十，还写了悔罪书。明日呢，就贴在咱们的铺子上，算是给你道歉了，还花容一个清白。吓着你了吧？啊？我也知道那样很难看，但我也没有办法。五十两银子是小，若被他们砸了招牌，以后想翻身就难了。 知道，啊，他们当街那样吵，我真让他们占了便宜，被人学了去，以后还不知道有多少人要上门来欺负我们。我知道，啊，我们店里人手少，他们人多，他们那样当街吵起来，围观的路人只能听到他们的说辞。就算我事后报了官，也已经被他们泼了脏水。除非我当场跟他们翻脸，比他们还要泼辣，声音还要大，路人才能听到我的声音。 我都知道。你是不是嫌弃我了？为什么呀？我骂人了，我还骂得好难听，我还拿扫把打他们。我都瞧见了，特别有气势，特别可爱，啊！你别安慰我了，我知道，我失了端庄体面，像个泼辣悍妇，给你们顾家丢人，让人看笑话了。我都知道。 这有什么丢人的呀？哎，呀，你想啊，当年你提着刀追我的时候，可比现在泼辣多了。我顾九思就喜欢这样的。真的？真的。别哭了，嗯，回家。 若梦境相思。啊，不走、啊？行。哎呀，不走，那我背你。你要是不上来，我就一直这么背你。快点。 哎，报警了！一二三，走。其实呢，我一点也不关心你端不端庄、体不体面，我只关心你受没受欺负。有我在的时候，当然是我护着你；可我若是不在， 我宁愿你泼辣一点，这样才能保护好自己。我来的这一路啊，就怕你吃亏。看见你这么厉害，我心里可高兴。我们家娘子真棒。我呢，现在会让你做个可爱的小姑娘，等你老了，也会是个可爱的老婆婆。顾九思，你真好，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有多,多好？就是。 想跟你过一辈子的那种。走喽，回家了。这么点事儿都办不明白，还有脸回来见三爷？是是是，三爷，都怪老婆子，办事不利。哦，这是当日您给的定钱，您说事成之后再回来领赏钱。现如今这事儿也没办成，这钱。 我这也不敢要了，不必了。事儿没办成，嘴还酸严。这点银子，拿回去当药费吧。谢谢三爷。行了行了，还不快滚！